从前，在一个王国里面，住着一位白雪公主，她单纯漂亮，善良可爱，在王国里面过着无忧无虑的生活。可是有一天，王国里的国王突然去世了，他的继母王后掌握了这一切。故事呢，就要从这里说起了。后来，白雪公主在森林里面遇到了七个小矮人。等一下，你不只是要演白雪公主，还要演七个小矮人。对，还有七个小矮人。好，那姐姐就给你们演小矮人。小矮人和白雪公主在森林里面走着走着，等一下。好，那姐姐就跟你们演一个矮的小矮人。小矮人和白雪公主在树林里走着走着。哇，这么丑啊！好难看呀！好丑啊！好啊，好啊，跑，慢点啊，哎，小心点啊，小心点，哎呦，郑总，不好意思啊，露露她是我没有管教好，小孩子不懂事，爱耍小脾气。没关系的，她很可爱。对了，关于我们那个儿童剧，没事吧，露露？你怎么样了，露露？没事吧？没事。多亏了小萌姐姐，还不去道谢。谢谢小萌姐姐。没关系，快去玩吧。嗯。哎，你受伤了，我带你去医院包扎。哦，没事，不用了。不行，你在我们家受伤的，我不能不管。真的不用了，郑总。哎，没事的。你是谁？在我家里做什么？你这个不要脸的狐狸精！不是的。我只是……你别以为你在我这里中无辜我就能放过你，今天居然敢到我家里来，你这个不要脸的狐狸精，你说你就要逼宫上位吗？你这个不要脸的小三儿，你看我不打死你。哎，你误会了老婆。我误会？你和这个小妖精的事儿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今天总算是给我逮着了，看我怎么教育这个小贱人。哎，行了，住手。你又是谁？我是她男朋友蒋泽。他是蒋家的，算了。小萌，你手没事吧？我没事儿。蒋先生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跟小萌的关系。你看今天这事儿，真是一场误会。